新年，上帝请笑众家人，小事平安，咱大家来过新年。大家平安，欢迎大家来参加咱的新年的特别节目。咱今仔的主题是布袋戏、布袋戏歌戏文学的人生智慧。咱今仔日有请真侪特别来宾来到咱的中间老牧师你毋知入来啊未？有我伫遮。来无简单老三重现江湖。你要讲一句话无？咱细下录一下。无看到你哦，麦你就要拍开。有看到无？还看袂到。我有看到了。来，看到，来。老师平安，平安平安平安。Happy New Year。今仔要听你讲人生的智慧啦，好，安尼先甲恁请一个安尼来好，即摆伊人住伫迄个圣地亚哥伊即摆是圣地亚哥的主任牧师安尼拄则咱看到即位是 Christine 即个创意表演艺术工作室过来即位是王宝典博士伊就是老三国广告就是老晓定牧师的教会长老较顶伊嘛有要甲咱表演一段来来阮遮咱来介绍阮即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的团队啦咱共同发行人之一即个单位伊是文学家吴景如医师来讲几来细下录一下好无？麦克拍开一下来大家新年恭喜！好，新年恭喜甲咱后壁不时咧甲咱操作的即个秀婉张秀婉女士来细下录一下来大家新年恭喜，平安健康。因即摆拢住伫 Toronto 佮纪品志，今仔日video拢是咧甲咱放伊佫是每个月一遍拜六每礼拜六头一个拜六的台湾文学欣赏的即个主持人好，来，咱今仔日基本上有放无共款的即个歌戏啦咱拄则头一条迄条是算做讲节庆咧节庆咱嘛是不时咧听歌戏嘛咱即摆来听一个咧做社会运动嘛有咧唱歌戏好，无咱来放即条《银河台湾遮感激》好无？
虽讲咱台湾遮尔的坎坷，互人失民、土地，佮受到压迫，总是咱毋免畏惧，只要咱共同打拼，三亲三听。人咧讲，旷野原开道路，沙漠来变甘苦。有啥物咱甲咱阻挡？即边咱特别伫台湾邀请过3位社会运动者来到咱的中间，因甲咱分享，因看到、听到，甲因所咧做。继续为着咱的台湾的民主进步来拍拼，咱的子孙就有前途。总是人甲人之间政治无同款，看法无同款，想法无同款，做法嘛无同款。所以伫有意无意的当中，咱会去伤害到别人，有时咱嘛会受到伤害。这个时阵要安怎样办？请看卖。音乐请了。不希望给他修用心爱的不尽心胸，明秀红头发，大江下浪了在安稳的国穷。哎呀，苦恼啊！大在边头心叮当，就有心
啥人？伫这个时阵，咱来用疼心甲包容，互相来相款待，大事大小，小事大落，咱大家快快乐乐、欢欢喜喜来过咱人生。因为咱的生命真正是宝贵，上帝疼惜咱每一个人，咱拢是上帝宝贵的。山顶大火正前方，春风春雨到帮忙，人生应该有盼望，上帝疼惜每一个人。台湾民主来拍拼，祝福咱的台湾，祝福咱大家身体健康，咱后会有期。哇塞！哎哈，可是你到你啊，你甲等下麦克拍开。我甲请教你哈，这是当时搬诶，这应该是蔡英文第一任哈，前一年美式夏令会啊，邀请我去遐这个节目啊，所以我为着这个活动，这个美式夏令营，我就家己编这个歌，迄个曲，要怎讲是一个歌曲啦吼。啊，内底有关系咱的母语啊，咱的运动啊，佮迄阵拄啊好国昌甲业如甲闪灵来，所以我有甲因三个人的迄落编入去内底呀，所以呀歌曲呀讲，原来音乐是改编自啥物人的？哦，这个吼，这歌戏的曲调吼是迄个歌戏本身有足侪曲调。啊，尾啊，迄两首是采即个老南方朴树啊伊写的吼，啊后壁迄两首是老朴树的歌词，头前迄两首是我编的安尼，呀。真精彩吼！啊，我敢会当请教你吼，你这音乐吼，音乐是现场的还是安那？哦，迄个是我咧甲你用。是迄个我咧唱的啦，迄现场唱的，呀。啊，迄个音乐无舞场啦，要请舞场来吼，迄诚困难，所以是用迄个卡带吼，啊，伫遐啊，我伫现场伫遐唱安尼。啊，你较会当配甲遮尔啊拄啊好，就袂输讲下骹一个 orchestra 咧，甲你伴奏诶。感谢主，啊，我诚用心啦，呀，所以咧写遐歌词的时阵，我若有受到邀请。我拢会编一寡甲迄个活动有真密切的关系吼，啊，所以我会先甲迄歌词先写好势，所以伫当场的时阵，
大家拢会感觉讲安尼诚，较袂讲伫遐人来邀请出节目吼，啊，你甲迄个节目，甲迄个宗旨拢无关系吼。呀，我是较会知影讲因迄个因的 purpose 是啥物货吼，啊来变写安尼。你领衫是我咧拍剑道的衫呢。嘿，他都献出来领衫哦。咱若我讲，我即个歌是真活啦吼，咱会想讲哦，咱是伫迄个安尼过新年啦吼，还是讲伫庙埕顶头吼咧搬戏吼，啊其实嘛会当摕来做社会运动的路用啦吼。今日南方敢有伫遮？那就还袂起来，袂起来吼。嗯，所以其实吼，歌戏嘛会当用来做福音歌戏啦吼。所以咱刷落去，咱就会听一条我心所爱的台湾。迄个是马街朴树的日记摘录落来的歌词，是南方朴树伊写的歌词。
多谢慧琪老师，多谢好 ，Thank you so much。这老师可能唔捌教过，像阮教的接歹教的学生啊。Perhaps our church people are hard students for her。因为拄啊台顶哦，因为大家拢有伪装，你看袂出来吼，一半以上拢超过80岁啊。Because half of our performers are more than 80 years old。所以你莫讲你伤老哦，还可以当上台演出啊。So don't say that you are too old, that you can still be performing here。啊，现在阮有法度组成集团，就是阮有一个月下姊妹。And how can we make this happen? Because we have 月霞，伊就去招啦。And she has been like inviting people。因为伊本身过去就是伫这个咱爱文大学教会。And for like 12, 13 years, she has been worshiping here at this church。阮下早要来路顶去讲报，牧师就是伫遮啦，我就是伫遮甲人相弄。And then she told me that I had a terrible accident here。弄一个真严重。And then it was so severe。甚至医生讲，可能伊会失去足侪记忆，抑佮讲话的能力。The doctor has declared that she may lose permanently certain memories and speech capabilities。伤到伊的脑 ，and it hurt. Her brain was hurt。结果因为爱台湾，伊来参加这个歌戏。And then because she has this great love for Taiwanese culture, so she joined the Taiwanese opera class。伊讲伊唱歌戏了，变做一种福建。And then she said that the singing Chinese opera becomes part of her rehabilitation。伊安尼一直听，训练伊的记忆，啊，伊的讲话慢慢，真紧全恢复医生带一条。She listened over and over, and that is a way to train her memory, and then she regained a lot of capability of speech. The doctors were amazed。我讲这个小小的故事，就是讲，是你连一个车祸的背后，买当有另外一个伪装的祝福。And then what I'm saying is that even though behind a severe accident, and there is a blessing in disguise。所以，亲爱朋友，咱来做勇敢的台湾人，唔通怨叹。And therefore, brothers and sisters, let's be courageous Taiwanese. Do not complain。莫去讲你歹命。And don't say that your life is miserable。较有志气的，就讲我上好命。Be courageous and then say that my life is a blessed one。我记着这个翁，娶了这个某，真正有够厚的啦！上帝看我有气啊，热到要死去安尼啦。好，安尼好，上帝安尼你熬，你看我有气。好，安尼我讲一声，我好命。Marry this spouse is evidence that God actually considered me worthy. So to train me with this spouse, so I want to say to God, yes, my life is amazing one, is a blessed one. 咱是一场戏 We are like in a play. 无论好歹，咱都来做完这场戏。God's good and bad. Let's walk through the course faithfully. 只有等一件代志。And there's only one thing. 演说的时阵，上帝宣布你的名，请你上台。来得到你的赏赐。There's one thing that after you run the course, when God pronounced your name, asking you to come down the stage and receive the award。不过，要提赏赐进前，要拜托大家合作，然后填一个问卷。But before you receive the award, would you please fill out the survey？ 因为今日咱唔是干那一个演出了，我请警官长老将你文章安尼传落去吼。Today is not just a pure performance。因为这是阮教会一个长老，伊用福音歌戏，伊要写伊博士的论文。Yeah, so this is our team that his doctor's dissertation is about Taiwanese opera, so he needs your help。我知影今日有足侪教授伫遮。I know there are a lot of professors present。但是应该也唔捌有人讲用福音歌戏要写论文。Perhaps it's unprecedented that people write their doctoral dissertation with 所以你若愿意啦，等下吼，甲阮填阮的回应表，这是伊的论文要用的资料。So please, we need your help by filling out the survey to help out his dissertation. 阮的教会即马也有咧建堂的准备。And our church that we are also starting the building project. 阮想要起一个宿舍，互台湾的囡仔来美国受造就。Now, as a part of the building project is the dormitory, so the kids from Taiwan can come and then experience the United States there. 这几年中间，我拢组织这个福音队、服务队，登去台湾去偏僻的所在教英文。
all these years that we have organized short-term missions team to the rural area of Taiwan to teach the children there English. 我捌带一个队伍是洛杉矶，一个美国人到位带5个美国人，爱用2个妈妈带，到阮当去台湾做篮球的一个夏令营。And I myself also once led about 5 children, American children, with 2 mothers from LA area to go to Taiwan for the basketball ministry. 我去屏东办一个篮球营， That we went to Pingtung to hold a basketball camp. 我去了才发现讲，这几个美国囡仔因是无啥会晓拍篮球。 Now those American kids actually they are not very good in basketball. 我想我打一声失败啊， And I said that what a failure of the ministry. 结果是大成功。 And as a matter of fact, it came out to be a great success. 因为迄屏东的囡仔毋捌甲外国人拍过篮球， Because kids in Pingtung, they never play basketball against the kids from the United 因 States. 甲我问讲，教练，阮敢会当组一队甲因比赛？ And then they asked me that can we hold organize a team to compete with them? 我来问看觅， Then I said, okay, I'll ask them. 我就去问外国人讲，要无？ So I asked this American kid, they want to play 你就 against 啥美 you. 国人是惊你毋甲伊比尔，当然嘛要。 The American kid will never say no. 结果啥物人赢？ Do you know who won? 啊？屏东赢。 The Pingtung kids win. 迄囡仔欢喜甲讲 And they were 哦， so overjoyed. 咱的国家队拍美国拍袂赢，阮屏东囡仔拍美国队拍较赢。 And then they were so happy that our national team cannot compete with the United States, but that the Pingtung kids actually are capable. 然后迄2个爸母传奇的爸母讲，恁遮物件哪会遮俗啊？信用卡摕出来，一直咧撸卡买足侪物件啦。 And then 2 of the chaperone parents found out that how cheap the Taiwan, the cost for things in Taiwan is. 所以真欢喜，而且囡仔吼输无要紧，因为遐囡仔吼，查某囡仔拢毋捌甲外国人翕相讲，我咱甲你翕相无。哦，这美国囡仔买出来，感觉看着咱电影名册，所以吼双边拢欢喜，你知无？ American kids lost their ball game, but then they got an opportunity to take pictures with a lot of girls from Taiwan. Both are winners. 我想咱台湾人伫美国，咱有一个使命，咱来甲美国甲台湾的文化较真交流。 And I think that we here, we Taiwanese in the United States, we have this mission that we should connect the culture between the United States and then Taiwan. 所以讲教会这几年拢有邀请台湾囡仔吼，一份邀请是30个，拢毋捌来过美国的，来美国带来阮的会友引导。阮嘛讲将来阮的教会建堂有一个款待中心，专门来款待这台湾来的囡仔。 Therefore, over the years that we invited the students from Taiwan, from rural area, to come here and then stay in our brothers and sisters' house so that they can experience the culture here. 所以你若讲我赞助一个翻译，你话哪会当甲阮奉献吼，写阮的教会 TLC 为阮的建堂来奉献。 So if you are touched, your heart is touched to support this building project, in building the dormitory, that you can write a check titled the TLC for this project. 咱最后有一个摸彩吼，咱伫最后这个步之前，咱做伙来祈祷。 Now, before our prize drawing, let's pray. 我邀请大家，你今仔日敢有想到讲，上帝派你来世间，上帝让你做一个台湾人。哦，咱拄则咧看到吼，会当知影讲，即个歌仔戏吼本身吼，伊是中性的嘛吼，会当用来做即个节庆的即个活动吼，会当来做个社会运动吼，嘛会当用来做传福音啦吼。好，来刷咧，咱来开始今仔日的主题演讲吼，是毋是请即个品质来帮外省人讲台语，布地语文学内面的智慧。各位乡亲，大家好，我是老三。啥物叫做老三呢？这就是爱对我细汉讲看这个布袋戏，爱开始讲起吼。所以我今日主题要讲一个外省人讲台语。因为我本身是安尼，我爸爸就是当年大家拢知影，就是迄阵甲国民党政府对大陆来到伫台湾。阮爸爸妈妈是台湾熟悉，阮爸爸是大陆的东北吼。我若用华语来讲，咱们爸爸是东北人因为东北人不讲人，东北人，是个东北人。我祖先讲，我爸爸
咧讲遮个，就是讲因故乡话就对啦吼。我妈妈是广东人啊，广东话，所以两个人迄阵来到伫台湾结婚了啊，所以我就是台湾生嘛，当然我就台湾囡仔安尼。所以我自细汉时我是拢讲这个华语吼。所以这个外省人的背景，我相信足侪咱的乡亲大家也拢知影。所以我感觉真奇妙，就是讲，迄若上帝若无带领我来到台湾吼，可能我永远我都未去体会迄个台湾话的迄个美好。所以我是感觉我是一个足幸运的人，足好运的人，足福气的人，会当安尼讲，就是上面我的爸爸妈妈因讲无共款的语言，互阮爸爸就讲一寡讲华语就对啦。所以我即马若咧讲华语的时候，我来想卷舌呢。北京儿哈，你有啥问题啊？怎么回事啊？就是讲我若咧讲华语的时候，人若听会叫是我是外省人。因为我自细阮爸爸是袂晓讲台语，啊，阮妈妈是拢讲广东话，所以我是无台语的背景。所以我感觉讲，就我真福气，就是我若是无来到台湾的时阵，我无法度伫我人生的中间去体会迄个台语的水。啊，这对我的人生是真要紧。安那要紧呢？头一点，吼，我的爸爸妈妈因是细汉时阵去伫嘉义的一个教会，阮爸爸是牧师吼，去到咧嘉义市的一个教会伫服务。所以第一点我是真感谢，因为因去到嘉义，因为因若拢伫台北的时阵，可能我就台语可能就无遮练转。因为因伫家己迄个所在伫服务，啊，所以你知影家己迄个四周围拢菜市啊，所以大家拢讲台语。做个细汉时吼，我伫阮兜甲阮爸爸妈妈拢讲华语，但是呢，只要出门吼，一定讲台语。所以我真笑亏，就是我读小学时吼，竟然规定啦，讲台语爱罚钱啦。这我细汉时阵，我52年厝的嘛吼。啊，阵罚钱哦，我讲哈，看安尼讲台语就搁罚钱，敢若通讲国语，啊，对我来讲当然无困难嘛，一定是安尼嘛，我讲国语就讲国语啊。但是我伫校时，我捌因为讲台语用罚钱，你看偌好笑。所以可见，我已经台语变做我的母语吼，我已经自然甲无经过想讲出来，全变做是台语。因为你若无讲台语，无人要甲你算啊。厝边隔壁，大家拢讲台语啦。甚至到尾来检查偌厝边咧，阮爸爸吼，因为教会来足侪人讲台语嘛。啊，阮爸爸袂晓讲吼，但是会晓听。阮爸爸甲无咧个要练甲偌厉害呢？迄讲员吼来讲台语，啊有人台语听无？阮爸爸佫会晓翻译，听台语佫翻华语。哦，我感觉阮爸爸嘛是真贤呢吼。伊是袂晓讲，但是伊拢听有，佫会当共翻译。所以我头一点，我咧感谢讲，我咧到嘉义这个所在，看到这个台语的文化，哦，菜市啊，啊，看到咱种台湾吼较基层的生活，这个对我一生是足大祝福安怎？因为我若要做台语的节目吼，我主要的观众朋友，拢总是这基层的朋友，所以足侪人来讲，啊，那牧师你咧讲道吼，我哋教会咧讲道理，人讲你这讲道吼听较有啦，当然听较有啊！我自细汉我拢毋是教这个什么达官贵人做伙，毋是，我拢是甲这乡村基层的朋友拢做伙。我细汉时阵是迄阵还阁无自来水，我会逐工我做阮兜上大汉的，我都爱去到门口，去口井内底，去灌水倒去厝。洗衫哦，煮饭哦，啊欠水安尼，我细汉时是安尼。我细汉时爱举一支火线哦，煮饭的时阵哦是小炭，用安尼咧煮饭。我细汉时无即个洗衫机，是我跟妈妈去到北江溪，伫即个溪边大圳，伫遐伫洗衫，用即个南桥的水井的即个湿粉，这大家拢知影的，伫遐咧洗衫。我会记得我细汉时，我会记得我读到国小敢若3年的时吼，毋知记毋对无啦吼。读到国小2、3年时，迄阵阮住的所在，我住伫即个纵贯路边啊吼。我住的所在，才有
第一台的电视。我阵囡仔偌出面的呢，拢走去电视后壁看，看讲人是藏喺倒位安尼啦，想无呢？咱细汉时想无讲奇怪，靠人伫内底咧唱歌咧演戏安尼啦。好，所以我感觉我是头一个，我感谢我爸爸妈妈将我带到南部，我第一感谢。第二，我感谢我的时代，因为我若搁较早出世的时候，我凡说怎死伫战场安尼吼，我拄仔是经过战争才出世。所以我知影战争的可怕，但是我毋捌接受这个战争的折磨。但是安尼造就我安那会幸福，尤其我拢家己较基层的朋友吼，大家拢真亲切、真幸福，厝边隔壁大家拢互相帮忙，这个对我的人格、对我的一生带来无比大的一个影响。第三，我一定要感谢布袋戏。因为伫迄种个年代吼，无啥物，大家经济也歹，无钱啦吼，无啥物娱乐，咱细汉时阵敢若结红啊飘啦吼，拍珠啊啦，拢算即个上介简单的啦，是家家讲掠田咧灌大杯啊，安尼尔啦，控油控番薯，用猪油搅饭，都食番薯签，就是拢即种生活尔啦。迄阵呢，上大的快乐呢。就是有电视了后，最大的快乐就是逐工转去看布袋戏。迄个时阵，当讲规台湾虽然政府是咧推动讲华语，但是吼，迄真叫做轰动武林，惊动万教。迄阵毋捌看过布袋戏，所以当时阵看到温州大儒侠苏彦文，佫下面两起的，佫怪孬子。迄阵我看安尼嘴你知哦，是警察无流喙烂啦。所以我从细汉时阵无啥物通算，足简单的卫生纸安尼甲结几球，变做红仔头，然后呢用一条手巾换咧，镜头伸入去，伸入去了后边啊，佮用卫生纸绑一支滴，迄是伊摕剑，倒手一伸，正手一伸，倒手人正手安尼。扎变，甲你用喙做这个音效看将变，我从哪里去？安尼，敢若两只手尔啦，敢若一双手算规个步啦，无人甲咱算咱家己一个蒙双头花呢尔，家己换一身，拢学这个布袋戏内底黄俊雄的口碑，迄实在是到即摆为止，我感觉这是一流的啦，无人通比的。伫我心目中，黄俊雄迄种口碑、迄种文雅，因为我伫基层的时候，咱讲较白人咧台湾话是不哩遐粗啦，真正啦，迄讲话真正是足粗鲁的但是我咧看布袋的时候，我体会到讲，人文雅的台语，佫会吟诗，佫当作对，安尼是足有水准的。所以咱讲布袋上面。也互我成做我的细汉的一个娱乐，上面也成做我的一个文学的一个足大的一个启发。所以我落尾读中文系，你知影？我读东海大学伫台中，东海大学的中文系，我对文学都变作有趣味、有兴趣。这个绝对受到布袋戏真大影响。搁再一个呢，就这个布袋也是来互我对这个艺术对这个舞台真有兴趣。所以落尾我会当伫电视台做节目，会当行对这条路，行对电视这个路去，这是绝对是布袋戏的功劳。所以迄阵我自细汉阵看这布袋戏内底所讲这忠孝节义，这拢是真正确、真好的一个观念。邪不胜正，嘛看到迄一寡歹人为了死。变我亡看到讲原来安尼一句话尔，将这个人的价值观表达甲真清楚。看到讲，伫这个布戏内底看到人生百种，看到各种的人物殊荣光凶，甚至也看到孤单老人。迄阵布袋内底有一个孤单老人啊，出来拢唱歌咧，演一个孤单老人。有看到讲，这个社会足爱钱的，举一个火是一个人写一个钱来呀。
所以所有我对这个社会认捌，我对这我从年纪小，还阁读国小的时阵，我所有对这个社会认识，差不多拢是对布袋戏来。学校当然是教历史、地理、英文、数学，但是我即摆回想，后来我整个人生足大一个影响。上面当然是教会圣经，因为我自细伫教会大汉，读圣经，知影讲上帝的道理。但是上面这个社会上，咱的文化，咱的台湾的精神，迄个汉子爱精神，迄个是真正受布袋戏真大真大一个影响。若毋是布袋戏吼，我无法度体会迄个台语的水。因为伫迄个布袋戏内面，我学到讲解决问题，毋是靠武力，是靠智慧。这是为什么我叫做老三？足侪人毋知影，你姓老，你毋着等你厝摆第三。我讲你讲即句话，你无看布袋戏吼？若有看布袋，知影老三哇爱讲笑，我老三事业做偌大个呢？我将来等去台湾吼，若去到南部所在吼，老三槟榔档哦，老三汽车场，老三洗衫店好，老三事业变一个集团去啊！你知无？大家拢足爱用老三这个名嘛？为什么？因为伫这个布袋戏内底，老三就是一个足有智慧的人。老三逐天若要出场，一定拢念一句诗：来了，来食好人，来山做大水。什么意思？来山做大水，你听无？天道接歹来山咧做大水的时阵，山顶我什么拢总全流落来，所以本山人是老三。安尼，你看，我想这剧本是啥物人想出来这口碑较有法度安尼应用啦吼。讲老三就是来山做大水，安尼叫做什么人叫做老三？有道理呢吼。所以你想我自细汉看这物件，对分手大儒业，佮看甲六合神书所以所有这布袋看到即马看到变成霹雳布袋戏，拢总咧看，我一路一直看，一直看，一直看。外口迄个金光戏，我拢总有咧看，我足兴趣，足兴趣的。所以这个过程中间，我体会到，虽然布袋戏内底迄功夫厉害的人是真侪无毋对啦，迄敢若一个卖唱声，文武七弦琴，看招，迄琴咧弹咧。魔音传啊！哇，大家都变去啊！虽然这功夫是真，去音乐无毋对这内底一寡人物因为功夫拢真厉害啦。但是我落尾谁来号名叫老三？因为我看到讲，要解决问题，最后毋是靠拳头宝，是靠头壳所以老三面若要甲咱讲咱安尼文明人毋通用拳头宝咧拼输赢。我出一个对我出典故，看你有才调甲对下句无，迄个是文学迄个伫迄个中间，迄个文学内底迄个水，对我带来足大一个影响。所以落尾我行对文字这条路，我毕业了后，我伫大学毕业了后，落尾去到新学院继续受造就。新学院毕业出来了，我去到一个咱台湾有一个机构这个机构叫做宇宙光，宇宙光。可能咱大家捌听过，但是内底阮一个足要紧的带领的人，你绝对捌听过，就是咱孙岳孙叔叔所以孙叔叔我甲伊甲伊的查某囝，过即摆伊一个双生仔的孙因双生仔孙落尾来西雅图读册所以甲因全家拢好朋友啦孙叔叔是足值得敬佩的一个人我怎伫迄个机构内底？咧做文字的工作，因为迄一个杂志，所以我就开始写文章。所以这个规个过程回想，我即马出册大概已经出册已经出超这边10本册啦我出足侪册，拢卖了真好。甚至我一本册叫做《教人要哪看圣经》穿越时间空间穿越时空看圣经，用现代人的角度咧讲古早的圣经。这本册落尾基督教的出版社佫有得奖大家讲认为讲这本册是迄年写了上好的一本册，所以全有得奖安尼。所以我回想我这一生，我的文字、我的文学是甲布袋戏有绝对的关系。伊互我启发我自细汉时感觉讲，这一个文学的世界是一个智慧的世界，
是一个趣味的世界。人生要解决问题是靠头脑，唔是靠钱，也唔是靠拳头母。所以我落尾来做牧师，就是一个服务社会，一个帮助人的一个工作时，我就知影，我爱靠我的头脑，我爱靠我的智慧。所以我迄阵伫宇宙港吼，因为我会晓讲台语，伫台北会晓讲台语人较无遐尼济人，所以迄阵因咧讲想要做一个伫正声广播电台，想要做一个台语的节目，因就问我讲你敢会当做台语的节目？我讲会使啊，我自细汉拢听迄个卖药啊，有无？哦，迄个什么囡仔暗时妈妈好带青菜，一罐摕去食，哦，爱偌济500免、300免、200免，一罐100买一罐送一罐，安尼。我自细汉垃圾药内底，咱细汉都敢若电视甲垃圾药嘛，拢听即个广告。哦，所以我想有钱我会当做垃圾药安尼，我是足趣味的啦。讲好啊好啊，我足愿意啊。所以我就开始做足侪年伫正声广播电台做一个节目，叫做《有缘来斗阵》啊，主持一个节目，内底就讲各方面现代人爱知影的知识。因为我知影讲足侪即个若较庄脚的所在吼，因可能无机会读册，但是因的头脑是非常的好，足聪明的。所以若有人甲因分享，讲电脑啦、科技啦一寡新的观念啦吼，讲互因听，应该互因会得到足大的帮助。所以我怎啊将即个新闻啦，将即个世界新的潮流啦，一寡其他国家发生的代志啦，拢透过伫垃圾药内底用台语讲出来。即个讲的过程中间，我就体会讲，你若会晓使用即个语言，用迄个台语的水，白泡泡、幼咪咪、乌噜噜，还是讲白色色，金丝丝，足济即个足水的形容词，来讲龌龊，压杂，即个华语拢唔知影要哪翻啊！讲你讲这，你这就是颔管啊潮流，啥物拄着无？颔管啊生一粒瘤啊，拄伫遮。拄着你这吼，你讲你这个人真正好心落伫肉顶什么叫做好心落伫肉顶？卤死迄个肉顶内底拢卤肉嘛，好心落入内底全活卤死安尼。伊讲你这个人有够卤的卤啦，你这个人真好心落伫肉顶安尼卤死安尼，像这生活上的这用语我你这人啥物都毋捌，干那样夜香对拜挂哪个鸡烧香安尼，我体会讲，迄台语的人咧讲话。会当用种文学，有当甚至骂人，各用好听的话，其实咧甲你哭，甲你说，但是你听起来袂感觉讲真刺激，听起来你会感觉这一种互相绕开求进步，这是一种的趣味。所以我想台语实在是，这一生的中间会当好好讲台语，会当体会台语内底的水。是人生极大的一个福气，所以我伫正声广播电台做真久有一日呢，我伫内底咧录音的时阵呢，喺门口一个无熟悉的人在看了怎啊入来自我介绍，讲因是一个电视台叫做好消息电视台，讲因呢咧做节目，想要做台语的节目，互这乡亲来看，但是唔知要去倒位找这主持人。所以呢，因怎相对有咧做垃圾药开始做，所以呢，因找到我的节目，就来问讲，你敢会当将你讲的物件怎摕来电视咧讲？我讲当然会使啊，所以就安尼开始做老三广告。伫第4台拄开始的阶段，我等于就是好消息电视台 Good TV 的第1台的节目。伫我迄个时代节目落尾拢无去啊。因为节目一定换来换去嘛只有一个节目换到即嘛，已经做差不多30年应该讲起来然后30几年啦已经做超过30年，闲因为台语，华语的节目换来换去，但是台语的节目是真受欢迎，永远都有人看台语的节目。就人讲老师傅老什你来遮搞，你这么做，安尼会当做遮久我讲因为拢有人咧看，因为我的观众拢始终的台语的拢始终的台语的观众袂无去啦。咱伫台湾这个土地，
永远都有人会讲台语，所以你用台语咧做节目，永远都有人看，啊是咧烦恼啥？迄阵我就是这个观念，我就是讲，我用台语来讲，服务这台语的朋友一定有人看的嘛。虽然我咱节目做了是简单无毋对，成本低，但是品质悬啦。所以我的节目真受欢迎啦吼。所以我有当啊行去庄下所在无熟悉的人，啊伊看到我拢哎你老三吼，有人甚至听到我的声话，你这声你是老三吼，啊伊逐工看我节目安尼啦，吼。所以今仔日就真欢喜哦，甲大家乡亲也简单讲我的故事，嘛是讲对上帝感恩，讲安尼上帝我一个外省人有机会做一个台湾囡仔，啊来活伫这个台语的文化水的内底。因为讲超过30年吼，到尾啊，我即摆变做讲台语，佫比华语还佫较顺啦。因为台语会当表达的物件较深，哦，所以我感觉讲咱一定要继续延续这个台语的精神。所以最后对大家报告，伫我即摆目前伫设立一个服务的教会，我咧推动歌戏。啊，人问我你若无推动布袋戏，足简单的道理，布袋一个人搬尔，歌戏会当20-30个人去唱。所以若要推广，互人有参与，爱用歌戏。啊，歌戏内底的即个歌词，会当将咱人生足侪心情、咱的情绪，拢写伫内底。哦，啊，歌戏伊佫无共款，布袋戏用讲的，歌戏用唱的，所以歌戏敢若亲像歌词，迄甲布袋的口碑是两种无共款的艺术，两种拢真水。所以我也希望咱的乡亲有机会，更较是来了解咱这个歌戏，尤其阮教会一寡70-80岁吼，已经70-80岁后，较早拢自细汉吼看歌戏，毋捌搬歌戏，结果即马70-80岁吼，迄一礼拜练3摆呢，足硬斗的呢，吼，大家开始来练习吼，迄个歌戏伫台顶要安怎行，哦，爱姿势要安怎摆，安尼咧练习，我感觉真好。甚至阮主要咧推动的即位吼，伊过去发生严重的车祸，落尾呢，人介绍伊去唱歌戏，慢慢用歌戏过来做复健，结果恢复的情形非常的好。所以我分享到这，就是讲要来勉励咱的各位乡亲，讲台语的水，咱来继续甲流传。我嘛希望讲，伫我服务的教会，我即摆足大的愿望是组成一个儿童的歌戏团，或者囡仔自细汉。就像我细汉时看布袋戏共款，因自细汉时会当透过歌戏，会当保留这个台语的美好。以上就是我甲大家分享的内容吼。台湾囡仔来讲台语，多谢大家。哇，无简单，无简单，哈！诶，老牧师，你敢会伫遐？敢会当互因看一下？是啊。啊，哇，诶！我知影吼，你真无闲，真多谢你吼。你除了你即摆是伫即个圣地下个台湾教会，迄是路德会嘛吼。你毋是做主任牧师，你阁是做宣道牧师啊？安尼爱四界走出去外口宣道嘛吼，敢是？是。啊，即摆我安尼请教吼，啊，你即摆人伫美国吼，对。啊，你节目即摆敢有继续咧拍？你我就是一年拢差不多。至少1摆有时2摆，转去台湾继续做这个节目。哦，安尼吼。啊，即摆若想讲，咱这乡亲若想讲要看你的节目吼，要安怎去看？即摆用网络已经足简单的啊，你就伫网络拍老三广告。好，就拢看有。所以你咧拍遐，我有去看讲你做一寡布袋戏的迄个节目吼。是。啊，你拍迄是你伫厝里，或者是伫厝里录的，还是拢一定爱到即个好消息的电视台去遐录？对，因为迄边伊的设备才有法度啦。吼，尤其即个拍即个灯光也高。你若想讲我若咧做布袋戏的时阵，迄种现场甲歌戏无共款。你歌戏会当先录起来嘛，布袋戏无法度，因为你歌戏咧唱的时阵，迄个歌词拢固定的。啊！你布袋咧搬阵，迄个口碑吼，有当临时加减安尼，迄个无度先录，迄个无度通用即个较大先录起来，迄一定爱现场才会乐师伫遐咧做，所以场地也爱有够大，安尼，所以种的限制的时阵变做讲，必须爱转去到伫录影的所在电视台
伫中和啦，伫迄个所在，好啊，消息。你敢有先写剧本？那布袋戏的时阵，我拢一定要先写剧本，因为布袋戏，迄个搬的人，伊即摆咧无用手咧搬咧叮当的时阵吼，伊头脑袂赴通想啊啦，所以一定要看剧本，照即个口碑落去念安尼啦。啊，搁再来我都要讲着，像你基本上你布袋戏的口碑拢要经过设计，才好看。若无经过设计吼，安尼咧讲看起来安尼较无味啦。所以布袋戏甲歌仔戏吼，即个剧本拢无好写啦，所以我是真佩服即个刘南峰教授吼。啊，阮两个趣味就是讲，上帝派两个外省啊，两个拢外省的吼。伊是本来袂晓讲台语呢，我是好自细会晓讲，所以我足佩服伊的，伊是袂晓讲呢，伊是袂晓讲啊。大学的时阵才开始研究即个歌仔戏。啊，进资料才想讲，安尼歌仔戏要安怎甲福音结合，啊，才完全用学术的研究，啊，落去写，落去学，安尼。所以我感觉是足无简单啊。啊，所以我若布袋戏的时阵，就一定拢是爱先写剧本，拢写好势安尼。啊，这是上帝的恩典啦吼。我搁那个请教吼，你剧本写甲偌详细？你讲除了口碑以外吼，其他若遐要放音乐的啦，放卡来遐，迄个部分你敢有写出来，互遐个人知影当时要入去？布袋戏爱，敢若拍电视安尼，爱非常非常的清楚，因为迄个在录的迄个吼三台机器在录嘛吼，所以迄个导播伊嘛爱知影讲你即摆演到倒位，用倒一台机器，啊带倒一个画面，所以即个就较麻烦，一定爱完全有剧本。啊，若我个人咧讲都毋免，我个人咧讲时，我讲到倒位的时阵吼，导演就想讲，安尼咱即摆倒一个镜头落去咧对安尼。迄就较自由啦，所以我若录影的部分是无，但是若布袋，所以布袋较歹录，布袋用的时间加足久的。啊，所以你即个布袋伊伫现场，就是讲伊导播3支啊了落去就无剪接就直接出来啊嘛。对，无简单，所以等于是阮爱事先演变互伊看。啊，或者个知讲哦，是安尼，我镜头要倒是先安尼，啊，所以阮迄个定用打步的时间啊，我演一摆互伊看时阵，爱搁第二摆演才开始录安尼。哇，无简单！即种拢是半天生还是讲训练出来？我想即个训练，因为我本身我虽然讲台语，但是你讲我用台语要伫教会要讲道吼，因为咱要甲人沟通用的生活用语，甲咱伫台顶伫演讲用的加减是无啥共款，所以我会记得我迄阵拄去实习的时阵，互派去一间台语的教会。啊，我想讲台语我会晓讲无问题，结果去年才发现讲，哎哟，无共款哦。伫台顶咧讲的物件，吼，足侪用词拢是你生活上你袂去用到的嘛，吼。所以我感觉是头练较侪啦。啊，你讲天分应该讲，上帝可能有人有个人靠语言的天分，上帝会对这个语言较有迄个感觉，较会晓用这个语言。我想这个语言的天分当然也是一个部分啦，但是你若像刘南峰教授安尼歌仔戏，啊是讲咧做布袋戏人，我感觉迄差不多拢是落尾搁咧研究另外搁迄个，因为咧台湾做布袋迄个是咱台湾李天禄吼，这个上早期的咧搬戏的算讲直接咧该学的一个地主安尼，所以。我咧看伊安尼用，我感觉迄拢是练出来啦，迄是拢有趣味吼，啊用时间落去练的啦，是我感觉是讲是非常非常的无简单。哇，真感谢老博士会当来到咱即个世界台湾文化论坛哈，即论坛即个vision啦哈，意向哈，就是讲招所有世界各地有咧讲台语的人哈，来分享因的专业啦哈。啊，当然这信仰嘛是咱生活、咱文化的一个
足重要的部分吼。其实今仔日来讲，毋是干那讲着布袋戏，其实你嘛是讲着迄个信仰的核心的迄个迄个内底吼。上帝继续祝福你的宣道事工吼。我知恁教会人才嘛足济嘛吼，你嘛有走去到阿根廷遐一寡讲台语的教会足济啦吼。所以今仔日讲袂了，咱若有机会吼，咱去招一寡阿根廷遐的朋友吼，有若来遮和咱讲寡台语啦吼。刷落去吼，我要来访问恁教会即个保电长老吼，咱是毋是咱请品质来放后一块录影带吼？好，请大家来欣赏。保电长老校长老娘吼，因目前是伫即个圣地亚哥台湾教会咧服侍吼。伫遮嘛，我的看守嘛，确实嘛伫遮吼。我若无讲伊是我的看守，大家拢毋知嘛，咱去互拍去。今仔日吼，咱访问吼，咱是用轻松的，可能是用对话的方式啦吼。咱就较袂输讲咱两个家庭伫遮咧开讲安尼啦吼。来分享讲咱最近咧做的一寡事工啦吼。我先来问迄个 Christine 啦吼。最近吼，伫即个南加州的社团的活动吼，不时会有看到即个咱白灵诗团契吼，是讲 Christine 创意艺术表演工作室的团队吼，去伫遐表演吼。大家检查有小可毋知讲这到底即个团队的性质是啥物款？你敢袂当甲大家介绍一下 ？OK， 大家平安我是 Christine 哈。这个对只中港咧问的讲白灵诗团契甲 Christine 创意表演艺术工作室，这两个组建哈。白灵诗团契是教会的一个 outreach program， 已经22年啊哈。这个 Christine 创意表演艺术工作室应该是属于社团的啦哈。所以是有这款的分别。所以我知影讲吼，恁有时是表演即个手舞的舞蹈嘛吼，像讲恁去伫迄个北美洲妇女会迄场表演迄个阿母的心内会，迄是歌戏还是手舞的舞蹈？这拄啊好，这出吼是手舞加歌戏的迄叫一景啦吼，一景。就是上起头是用手舞，用迄个安尼炮啊声吼，足热烈的安尼查某囝结婚老爸祝福过来就是第二阶段，就是结婚了就是生囝嘛吼，所以就是用歌戏阿母的心内话来表现安尼。所以其实恁即两个恁的社团的活动，就是有即个手舞的舞蹈，吼，也有最近较开始的一个福音歌戏，安尼就对啦，吼。敢会当请教你讲所谓最近吼，其实嘛已经5、6档啊啦，迄个歌戏，是。所以恁的学员是差不多对时来。阮的学员伫即个网上的课程吼，是为四面八方。即个美国南部、中部、北部，佫有西雅图吼、Toronto 迄边佫有像讲 DC 啦吼，包括足迄个就是因为伫网上才有法度安尼，可能是伫实体吼，所以差不多迄个场合地点拢照伫阮的教会咧使用。所以我知影即摆伫网上吼，每礼拜五每礼拜六吼，恁拢有一班嘛吼，拜五即班较济，原来是迄个南湾长老教会成员较济吼，拜六是即个圣地亚哥即个台湾教会即个学员较济啦吼，敢是安尼？是，迄个拜五班呢，其实毋是敢若阮教会的学员。拜五吼，就是洛杉矶吼，嘛是为真济足远的所在来的朋友，大家有共款的趣味吼，有共款的。以前是对手舞舞蹈有趣味最近
也是对伫即个福音歌戏吼，歌戏有趣味。有诶拢是为即个圣经庙啦吼，还是讲为迄个，为，嘛是为南加州诶北边、甲东边、吼西边，有驶啦。所以逐个人差不多拢爱驶点外钟诶车。尾啊，我哋遐甲外下姐来招因吼，因是上远诶啦，因拢为圣地亚哥透早7点就驶车来到即个阮即边 LA 即边吼，差不多等于到厝咧，差不多暗时7、8点。是，迄你是讲还阁还未疫情诶时阵啦，吼。是。还未疫情时，好，安尼我即摆是毋是我来请教即个宝殿兄吼？你当时来美国诶吼，你诶经历敢会当互阮知影一下吼？我知影你诶经历是足无简单诶，你拢足谦卑诶，拢无爱甲人讲吼。今仔日爱甲你挖掘出来安尼。多谢 Simon 啊，大家平安吼。这我是王宝殿啊，这我叫做这我看守夜侠吼。Simon 你问起吼，我是来美国已经45年啦。我为专业是公共卫生吼。我做真长真久诶时间诶医学研究做过教授吼。5年前退休啦。因为关心台湾、心疼台湾，所以我要等于中华基督教病院服务5年啦吼。了伫迄个 Quest Diagnostics 吼，迄个 Senior Director in Cytogenetics 也退休啦吼。因为关心台湾，所以我有参加台湾同乡会要做过会长参加北美洲台湾人教授协会南加州分会会长，综合理事我印象上深诶，就是讲咱台湾通信吼，读者联谊会含即个北美洲台湾人教授协会，佮含北美洲即个医师协会，捌斗阵伫尔湾诶所在，王桂英已经服退哦吼。咱办一个营队啦吼，做办一个营队，就是讲各人诶各团体营队因家己办吼，总是会当互相去参加对方诶迄个 workshop 吼。迄当时你介绍是拄好迄个教师协会会长拄当退任吼。我感觉一个王宝殿，因为即个名吼足宝贵诶名，所以我一直印象足深，讲有一个王宝殿教授吼。即摆是你用摕咧做会长诶款啦吼。我阵拄呾摕落，不迄阵我拄做总会诶理事啦，那总会理事所以我有咧继续关心吼。迄边我印象嘛真深刻吼。迄个李阮得来是毋是迄个透过迄个北美洲台湾人医师协会、台湾人教授协会，甲台湾同时其他足侪单位吼，联合基金会吼，足侪咧关心来邀请李彦得来。我迄过路来跟迄个来宾哦，贵宾真侪啦吼。我印象真深刻的是Simon带队吼，去讲到迄个李远哲迄阵伊做院长吼。甲讲我是安怎？即款场合你无要用台话讲，你用迄北京语讲，真无适合。若去个吼，迄李远哲吼，伊那真迄个从善如流，伊迄个全程拢用台语讲，我感觉吼，我为Simon吼真骄傲。我迄阵报纸报到真大地，轰动之时啦。迄毋是我诶功劳啦，我是毋是真侪人诶意见，但是我是感觉讲李远天吼，迄风度真好啦吼。若别人报单见笑当受气吼，伊即摆伊拄仔当摕着 Nobel Prize 拄仔当称嘛吼，所以大家看着伊拢足尊敬诶安尼吼。我会记得我若无记毋对去，伊是最后要来讲教育改革诶议题啦。我敢有记毋对去，我若无记毋对，可能是安尼。佫有其他，因为迄边拄原来是拄甲迄个纳帕吼，北美洲台湾人教授协会诶联会合并举办吼，所以有真侪议题啦。对，所以是讲这是，若讲要讲着教育改革吼，其实是咱台湾语言安尼，若无赶紧做吼，就是怎啊以咱即代怎啊袂正去啊。所以感觉讲这是足尔重要议题。来讲着教育改革吼，这应该是咱这安尼小出啦吼，总是若摕着机会吼。会当互咱诶声音吼，互人听着，安尼嘛是好啦吼。好，我过来请教讲，你是啥物款因缘吼？较欢喜。
所以吼，这个讲来，我来话长，不过简单讲，吼，也是呢，上帝咧安排啦，吼，拄迄个啥，老南方教授吼，带团咧来美国巡回演出哦，过去到加拿大咧，来到三甲埔哦，就洛杉矶附近咧，一间大剧院伫演出的时阵吼，阮有好朋友吼，伫遐甲迄个Simon 甲 Christine 吼是共教会吼，伊讲好心，讲送阮2张戏票，阮去看。我看了，哇，迄个真正想袂到，讲歌仔戏会当做甲遐轰动啦。因为早咱感觉，歌仔戏拢下台戏嘛，真正是，真正真。当时吼，我是对恁足甘心的啦吼。我知影恁住伫圣地亚哥吼，足远的啊吼。恁安尼安透早就来，来为着安尼上2、3点钟的课吼，来驶差不多4、5点钟的车吼。我个知影怎张老娘拄好打车祸吼，拄啊抑个咧 speech therapy 吼，听伊讲是1点钟偌济，180块，用英语的吼，介生气，我若听你咧讲，我若无记毋对去吼，你就是讲安尼，原来上课原来好吼，车祸了，迄个是脑神经受破坏吼。所以要讲话，所以拢讲袂出来安尼吼。你就是迄个情景开始来学歌仔戏的嘛，吼，敢是安尼？迄个一段真痛苦的过程啦吼，不过真感谢上帝的引带，咱来认捌奎森老师吼，就学落了吼，做种调咧吼，就我愈学愈有趣味吼，所以虽然阮透早7点出门，等到厝个7点多一日的时间哦，按3点1安尼来回，我感觉嘛真趣味啊，一做就是2年啦，2年的时间吼。佫煞讲，阮遮有一群人对迄个即歌仔戏有趣味吼，看到奎森老师会当半工来管教的吼，阮就来，伊讲好啊，阮就设网络，因为拄啊疫情期间嘛，用这网络就通拄好。因为感谢上帝奇妙带领啦，阮安尼吼一路来吼，阮咧参加的人愈侪吼，愈来愈进步。对，最近的一场就是伫迄个 TLC 吼，伫阮教会的周年庆40周年的周年庆。我去看，迄足精彩，迄确定爱来放一个，互大家欣赏一下。老师够尴尬。迄想袂到，讲咧差不多拢80外岁的人吼，有法度人去你台下顶吼，安尼咧行大步吼，真后是我实在是看一个感觉讲哇，你遮人的精神实在是无简单啦。哇，确定啊吼，咱来看一下因这团吼，迄加起来吼，差不多10外岁啦，所以我叫做千岁歌仔戏吼。但是这个进前吼，咱先来欣赏一段吼，宝殿吼，这宝殿长乐乐下吼，或者说因的表演啊，咱来请看这个外木山的草鞋啊。阿贵嫂，我去买啊！阿贵嫂，我去买啊！哎呦，原来你是遮哦，害我哭到大细声，走到找到大埕。我甲你讲，我牵手吼，穿了3件裸卵一大顶，专工叫我摕来遮，即摆要放伫灶骹遐啦。哦，老力啦，过去嘛上熬煮，老爸是老甲真功夫。
人我菜色传甲嘛真丰富，无比办到会较输。有影有影，咱迄个船长伯啊，对咱同介好，拄着因金孙来佚佗，真欢喜。咱大家拢准备甲真周到，不过咱厝迄阵虽然甲散食，礼数毋通无。是啦，我知啦，我嘛有传，一盘烟钱，一盘鸡，一盘韭菜炒豆芽，啊，咱餐装，咱海鲜啊，鱼啊上介多，我搁传一盘咸青虾。人讲要老吉就爱炒米粉，第一好食就是猪骹筋，两盘就爱绿竹笋，安尼菜真会招稳。是啊，人我嘛搁传一碗咸菜滚猪肚，白菜肉，咱的菜汤头是鱼肉配香菇，人嘛互阮的酒名啊加减啊补，亲像过年大家在围炉，欢欢喜大家在围炉。赞赞赞！安尼传了真清楚，传了真好。哎哟，我记得咱来船长伯啊吼，因有两个金孙，细汉就叫做阿梅。较早吼，咱对伫咱酒名啊身躯边，对前对后，我古锥的哦。哎哟，你都唔知影，人这么大汉啊，是偌水的，你若看到，你都袂认的啊。因搬去长山遐济年，免讲嘛，你袂认真。是啊，安尼唔，所以我看你还紧转去厝，叫恁牵手的，还紧传的，出门来有田长伯请，哦，啊你还紧转去吼。好，好，啊我就赶紧来去，哦，我紧来去。啊小心哦，楼梯，哦楼梯，桥头，哦，桥头伫遮啦。哎呦，多谢你。宝田兄，外头说，恁有伫遮啦吼，敢会当开 video 互阮看一下？宝田兄，哦，来，新年恭喜！敢会当甲你请教吼？你即出恁是当时搬？迄是迄个教授会40嘛，2019迄年的40嘛，有去迄个 Texas 哦 ，Houston 哦，搬一场，啊了后南加州巡回，搁再搬一遍。拄则即场的背景是对一搭？是伫恁教会还是伫 Houston？ 嘛是爱恩，即场嘛是伫爱恩，即拄则伊着应该是爱恩教会吼，就拄则办迄共一个场所，因为迄是阮的舞会啦。我伫中华基督教病转来到美国了，就是一直冇伫遐咧聚会，伫遐咧敬拜。我看恁咧搬甲真自然吼，无成铺路的吼。我敢会当甲恁请教，恁过去敢捌演过戏？铺路啦。真多谢，啥物毋甘嫌吼。其实迄个迄当时吼，阮牵手吼，原来有了伫福建当中啦吼。啊，我是第一遍奉迄个鸭子上架吼，是迄个老方教授给你拜托，讲哦，你拜托你来，无即出水吼，做了就袂完整啦吼，无交代啊。安尼係因为头前一定要有一个讲有两个出来。这炒热这个场，这个场啊，我毋捌做过戏，啊，太太较有经验嘛，我太太讲。我嘛毋捌上台演过戏啦，迄什么迄歌剧上我都毋捌啊。但是就是讲，因为老师嘛，南方老师都安尼讲有需要啊，咱就来。啊，迄阵我嘛是还佫袂晓。迄个讲话还佫袂好势，所以我做者内底做者讲袂出来嘛。伊讲无要紧啊，无要紧咧，反正吼，伊会甲我斗提词安尼啦。啊，所以你要做者字拢讲袂出来。但是我是感觉讲嘛，感觉感谢主啦。我虽然讲我嘛袂感觉讲歹势，因为我感觉讲我会当做，我会当做1分，我就做1分；我当5分就做5分。啊，上帝会当加添好安尼。我是一直拢有即个信念安尼啦。所以我就大胆安尼去甲做。不过迄情况吼。颠倒效果颠倒好，阮去迄个伫 Houston 吼，甲南加州即两场吼，因为因知影有迄讲知影车祸了伫福建当中嘛，大骹吼拢拍破啊咧，真甲鼓励咧，啊所以
嘿呐，我念袂出来，因为有字幕嘛，哎，拢会先帮我念安尼啦，我来对着后壁念，我所以嘛感觉大家真感觉变得讲，虽然讲拜暗嘛，变得讲足互动的，安尼感觉愈欢喜安尼，大家真欢喜伫做安尼。变得我咧演，变得比全部的人拢教阮演安尼，足趣味。无简单咧，照我所知，恁是按即个洛杉矶吼，用赛车载南方含即个俊雄哈导演因，安尼用赛车赛到 Houston， 啊，佮赛倒来。哦，所以我看到吼，伊个保定仔你实在是文武专才啦吼。我看到你地顶无安尼甲滴落去吼，我知哇，这大牌演员来啊。鸭子上轿，感谢。多谢你吼，咱即马过落来，咱来看即个圣地亚哥台湾教会因40周年的即个演出啦，吼，来，请放。请大家用热烈的掌声欢迎福音歌戏台湾 Gospel Opera。点灯甲彩闹彩彩，换咱几兄弟姊妹徛舞台。阮所准备的节目是真精彩，厝边隔壁隆重来，隆重来，厝边隔壁隆重请。阮教会的戏班是真出名，真出名。好端正，好端正，要念歌诗，互恁听，互恁听。三结义，也毋是当条过主义，这较赢讲古的趣味，要念历史真稀奇。稀奇啊！教会的历史对头到尾是真功夫。字句好听，阁有意思，歌声美丽，敢若珍珠。那珍珠哦！比心大，骹步手路人人看。阮的先生高侃家表演绝对袂顶打，袂顶打。主席真欢喜，感恩纪念在即时。在即时啊！情人正秋。爱会记，会记。时间倒转，一
1979年。对台湾来的陈其平医师，伫1978年对加拿大多伦多搬来到圣地亚哥。伫1979年，伊邀请魏惠德、周顺心、陈牧师全家做伙移民。迄当时圣地亚哥并无台湾的人教会，因为心内想讲。咱敢会当同齐伫遮来建立一间台湾人的教会？伫迄个时阵，1979年的热天，魏惠德的家庭5个人，甲陈牧师全家庭就移民来圣地亚哥。伫迄当阵，这3个家庭并无所在通做礼拜，所以因就借着。魏惠德甲陈牧师所经营的 Lighthouse 伫遐做礼拜，邀请对圣地亚哥来的同乡参与。伫迄个时阵就开始伫圣地亚哥也落福音的种子。感谢上帝，到今仔日已经40年。Now we are on page 7. Page 7.
are still on program, page 8. Page 8. 初来美国话嘛拢袂通，好佳在有教会帮助来用功，英语慢慢就会晓讲，一讲一句也无妨。也无也无妨啊！是 funny， 想要掠讲是 crazy。 Crazy， 你若生气就真 angry。angry，讲 sorry， 变做真美字。无用就伫厝内咧做 cookie。做朋友若少咧，long ready。餐厅食饭咧，真 happy。私教照顾，餐厅聚会先起步，海外建立报道所，要学圣经的文读。教会属伫信义会，招人的拜堂是无问题。啊，当啊牧师是真好咧，好无相处。哪一家？虽然互相有感情，毋过教会礼拜是真无用，聚会时间嘛无稳定，咱就应该自立来敬声。来敬声哦！音乐请了。
上帝听咱是真正，就爱讲互众人听。圣经内底也有写，传播福音，大家做阵行，有福音来泡澡，要有一个迷信的同胞，刚强做工无退后，台湾教会爱带头，台湾教会有理想，做光做盐，为主尽忠。献身宣导望主重用，无共的种族专心包容，无共的文化能接受，无共的语言免担忧。大家灵魂拢爱救，主爱做人得自由，得自由。哦。新会上团，代代绵延。搁一届呼啊声来。哇，咱安尼看起来吼，虽然无伫现场，咱会感觉讲因的教会真正温暖吼，吼。咱迄个国华社，你敢要搁有伫遐？你敢会当甲麦交开 ？OK， 我敢会当请教你吼。恁集团拢总有几个人吼？我知影你是恁集团的团长吼。啊，恁集团拢总有几个人？啊，敢有真正逐个拢安尼一半以上拢80个？较少有影，阮上悬会86岁，86岁、84岁、83岁、82岁、81岁，我上少年。我上少年76岁。哦，安尼啊，哦，我安尼。上少年76岁。啊，但是我有感觉讲唱福音歌戏，除了像大华姐伊咧讲的，讲会当福建，但是会当帮助咱无真紧着失去记忆力，就是互阮逐个拢足有活力。所以逐个拢总，我有时咧问遮80几岁，我讲。啊，你会足忝的，因为阮咧 rehearsal 拢一摆搁一摆搁一摆，但是阮问伊讲会忝的，伊讲袂。啊，有一点，阮搁较着爱感谢，就是 Christine 老师，吼，阮 Christine 老师伊实在是阮的代志，就是伊的代志，安尼真用心伫甲阮教，所以阮团队会当遐尼啊合作，这拢是正经是老师的功劳。我敢会当甲你请教讲吼，恁即个拢总安尼，这剧本上下，请问你剧本上下？南方老师，南方老师。拢总练偌久？恁安接到剧本，就是讲恁有即个构想，讲要来编即个用即个剧来做恁40周年的演出吼。啊，恁偌久甲即个构想互伊？啊，伊偌久交剧本互恁8月才互阮，因为阮旧年你当时甲讲，就是讲即个期间伊爱晓得7月底要8月迄阵，你甲讲的时阵，因为阮是本来想讲袂赴，啊伊老师对，结果老师伊讲要尽力，吼伊尽力，啊伊甲阮讲伊8月初伊就会当互阮安尼。OK， 啊所以是写剧本的时间差不多1、2个月就出来了，对啦，吼。无甲1、2个月，差1个月来伊就差不多互阮啦，嘿。啊，阮接到时是逐个拢惊着，连 Christine 老师嘛惊着。哦，遐尼长啊，遐尼济啊，遮尼济岁的人，啊，较有法度安尼。阮迄阵逐个，我甲月华姐，阮两个吼，足紧张的，会使讲阮迄阵根本就困袂去，烦恼甲，搞到食安眠药啊。
嘿，时间无济吼，所以咱演题就是讲爱足紧就结束啦。咱对即摆要到点。啊，最中间就是老师好佳哉，伊甲阮专场，伊甲阮策划吼，甲阮策划，啊，互阮真安心，安尼就完成。所以你的导演是啥物人甲你导演？你即摆要有一个过程嘛吼，所以就讲你即摆按即个有剧本，啊剧本你即摆要来做去你舞台吼，啊佮爱佮配音乐吼。啊，恁安那练习吼，即摆是疫情啊，所以恁无法度人斗阵啊，吼。啊，恁这练习的过程是安怎？敢会当请Chris你来介绍一下，好无？你是导演就对啦。无毋对，伊是导演。也我感谢主啦吼，啊，即个讲我迄个导演不感动啦吼，主要就是讲南风老师伊真有疼心，伊甲即个剧本吼。伫一个月就甲伊完成啊！但是呢，伊毋是干那写剧本了，伊就去安排因内底诶团员，甲即个身段录起来吼，啊，佮有请一个迄个烟花仔诶老师吼，甲曲唱出来，因为有7条拢全新诶，所以我迄阵看着了，我安尼头壳摸咧烧，但是老师吼。老师嘛真鼓励啦，伊讲免惊，伊所以身段吼，就好佳哉伫即个新野谷吼，外下这头拄有看到伊车好，但是透过即个演歌戏吼，伊福建甲足好势咧，本来袂唱，到会唱，会唱了到会当做老师吼，所以身段部分拢是外下。啊，是到尾啊，整合的时阵，我有去因的新野谷，甲因为着要安怎甲伊完成吼，安那头一条安那出来，安那落场，啊第二安那接吼，啊所以大家人拢足认真啦。头拄你爱看吼，伫遐咧飞甲安尼，安尼跳甲诚水吼，你毋知影伊是80。我甲你插断吼。所以基本上吼，恁遮就是大部分的上课拢是你教学拢是伫网络进行的对。你敢若去圣地亚哥一遍，安尼尔啦对，一年安尼对。3工，啊，所以拢是伫线顶咧操练，啊，但是身段吼，拢是外下这伫因的教会，一礼拜有三工啊，拢伫教会咧操练。我有看到南风老师伫遐哦，伊有起来哦。南风老师起来，来，甲恁说hello一下，兰花你好。大家好。对啊，伊也三半暝啊吼，所以伊嘛真疼遮的学生嘿。兰花，你甲伊拍一个分数咧，有及格无？有，大家拢最厉害。伊拢足认真啦，真正有够认真的嘿。因为大家拢知影吼，南风老师吼足有疼心咧，伊奉献伊的才华，伊写的遮吼，啊，大家毋敢伤凊彩吼，拢足认真的。当然毋是专业，毋是 perfect 啊吼，不过大家拢足认真啦，啊，所以嘿。南风老师讲一个啦吼，我是较趣味即个剧啦吼，即个创作的过程啦吼，因为。即卖就是讲，因教会讲好啊，恁来用即个歌戏吼，啊来做一个40周年的一个庆典安尼吼。啊，当然你对因教会的历史嘛无足清楚啊吼。啊，所以你是要安怎替因写即个剧本？这个过程当先来解说一下安尼。先拍摄，我可能没有办法开迄个荧幕吼，因为我都要等到困去，我突然讲惊醒，然后跑醒来，哈，是的，我因为我这边真晚，我简单讲解，谢谢 Simon， 还有那个如章姐，我有看到国华姐、何芬姐，好厉害哦，拍摄那个我简单讲解，就是这其实是迄年我2019年我们到那个。圣地亚哥的时候是魏妈妈甲我讲诶，魏妈妈甲我讲，伊讲听讲我们剧团有帮那个一些教会下一个周年历史，因为阮伫台湾捌写过西的丁乐教会，还有基隆教会，还有就是我们写过
建德进信会，写过差不多3、4个还是几个我嘛袂记。就是阮因为这几年阮好音歌戏就是有另外一种形式，就是阮用这款卡念的方式，吼，就是讲跟他唱歌，无迄个，就是不是在舞台上这样完整的表演。所以迄时阵阮写真侪宣教书的历史，还佫有教会建堂的历史。就是讲，因为我感觉台湾的教会吼，就是真的有些有100多年，有的30、40年，不管几年，都是上帝一个真奇妙的印记啦，吼，印记台语来讲，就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记号。所以迄时阵，阮有时阵去教会像他们周年庆，我就会帮他们编一首歌来唱。那时候我有甲魏妈妈讲，魏妈妈讲，你来帮阮教会编一块歌。那时候是2019年，我讲好啊好啊，我讲你若将迄历史寄好我吼，我就会甲人编。那后来2020年就是因为疫情嘛吼，疫情之后到了可是后来那个曾经在牧师有寄迄个因教会历史互我，然后大概有2个 page 吧，就是大概有，就是他写的蛮详细的。后来就是2021年决定，就是说41周年决定要有这样的表演的时候，那我有在，就是林东章牧师有个甲我讲，嘿，然后即摆已经9点嘛吼，所以我先，好，赶快点。要紧，咱今仔节目吼，咱今仔节目就先到这为止啦吼。所以若感觉台湾咧伤晚的人吼，会当先退出。若要去留落来，再继续开讲的吼，咱即个场所会去继续开咧吼。所以咱今仔日活动，咱就拄好到即摆结束吼。欢迎大家，搁请留来听南方老师吼，讲伊即个编辑的过程吼。另外，咱若有趣味个问一寡问题的时阵，咱会当欢迎大家继续留咧，安尼好无？好，来，歹势，咱们请你继续。总之就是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差不多就是这样，我就帮他们把它编起来，对。我嘛知你捌有一遍伫咧网络甲大家解说讲即个演出的情形嘛，吼。你有来网络教学一遍嘛，吼。我们的做法是，阮将所有的这个首先就是大概需要他们提供我一个较完整的这个过程，我有搁采访魏妈妈，跟一寡当时这段历史较了解的人，了我再甲编做歌词。主要是阮剧团有孟山老师甲伊编做身段。那我们每一首歌都把它编成身段，然后有请英秀老师教唱。那这个教学过程，我感觉是很重要的，是讲因为阮实在是隔得很远，所以阮透过这个网络的教学，这样子把它完成。所以这个步数吼，敢是安尼？你是讲你先消化故事嘛，吼？你先把这个教会这段历史先消化了，落来你较甲伊改写做歌词性嘛，敢是安尼？要需要先把它定本。那我是感觉讲，就是上帝在海外吼，开始有真奇妙的作为啦。所以我感觉就是就我的诠释我也理解该做戏骨脸安尼。那我觉得，因为它必须要有一个长度啦。因为这一被公节的数就是要一个长度，所以我做的篇幅会稍微大一点，但是可以做得更长，就是有些时候时间是较晚哈，就是其实大概有感觉真紧张这样子，对。哇，真感谢上帝啦吼，愿主继续赐福你吼，互安尼会当安尼。通过即个歌戏吼，我捌听过几啊场吼，是讲歌戏即种足活的啦吼，毋是讲会当演讲像拄则可能你还袂入来，我着寄即个录影带互你看吼。所以其实讲歌戏会当用来做社会运动吼，会当用来做迄个节庆啦吼，节庆祝这吼，嘛会当用来做宗教的活动吼，包括讲。歌戏吼，好，安尼好，感谢南方，我较寄即个歌戏的录影带囡仔互你吼。好，安尼咱在座，咱有留咧有一寡 Q&A 的时间啦吼，若有人要
问南方也好，还是讲问任何遮的人也好，还是讲老牧师毋知佫有伫咧无吼？咱若即摆逐个要对谈，咱着家己莫去拍开。咱即摆节目已经结束啊，吼。啊，所以老弟，龙光兄，我台湾张庆峰吼。